新竹县文化局甲县治设计做趣味的桌仔椅，甲新竹的风景区历史文化，还有气果碰柑等特产设计做题目，让大家透过游戏认捌到新竹县的特色。有形文化资产，文化资产，车站应该可以看。掀开卡片，找出相关的景点。卡片内面有包括历史文化以及人文特色相关问题，比如讲新竹产业就要找到起饼、碰柑、趣味的桌椅，让大人囡仔拢生甲真欢喜，而且可以当对内底学知识。可以让小孩子认识各个部分，就是比如说哪个乡镇有哪些的特有文化。游戏当中就可以。去对我们所生长的这个环境有更多的认识。透过那样的方式，会对我这种就是历史背景没有很好的人来说，我觉得是一个很轻松的方式。新竹县文化局经过半年的规划，把新竹县市设计变成趣味的桌椅，希望透过游戏的方式，让大家对新竹县的人文特色更加了解。包括了像我们的泰雅族的乐器，然后地方历史建筑像五浊流故居，以及客家八音、方口诗、包中庭义民祭典，都是相当具有地方特色的文化的内涵。那希望就是让更多的孩子能够认识我们地方的，用游戏的方式来认识我们新竹。除了趣味的桌椅，更加大家发挥创意，设计出家己家族族谱，和族谱呈现出色水丰富活泼的方式，实在真有特色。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。